来看这样的画面，这是嘉义一位女骑士，她在平交道停等红绿灯时，竟然大喇喇在平交道中央滑手机，惊险瞬间被拍下来PO上网。头戴红色安全帽的长发女子来到平交道前停等红灯，耐不住无聊拿出手机开始上网，只是这个行为让目击的民众为她捏了把冷汗，因为她不但滑手机违规，停车的位置还在平交道正中央，一旦有火车经过，栅栏放下，女子很可能就会卡在中间发生意外。像停在那个两个杆子下来的那个前面，等到它没有火车经过你再过去，因为它现在那个都会下来，然后如果你又停在上面，你有可能会被打到，然后非常危险。惊险画面发生在嘉义红人女中附近的平交道，目击民众把画面拍下PO网，引发网友讨论。就有网友表示建议吊销这个人的驾照，还有网友说这驾照到底是拿了多少只鸡腿换的。更有人痛批表示，三宝最危险的地方在于不知道自己是三宝，还好当时平交道没有火车经过，没有意外发生。在路平交道上超车、回车、还有临停、停车等违规事实，他将面临15000元以上是90000的罚则。遇到这种情况，警方表示将依《道路交通处罚条例》处以1.5万至9万元的罚锾。不过，倘若当时真的有火车经过，女子的行为恐怕引发交通事故，危及自己和其他人的安全。记者蔡崇吴嘉义采访报道。